国道1号路南的中华交流道，这车流量是真大，平常时啊上下班时间真高塞车，那当到假日时啊呢，这交通就大拍夹啦。交通部长陈世凯今来到中华了解情形，针对地方民众提出伫咧彰化市设立第2个交流道，交通部也建议县政府会当先做可行性评估。 车位高速公路驶落来，倒手边有第19线的车辆，正手边阁有慢车道加高菜市场的出入口，交通真复杂。虽望经过侪届的规划调整，但是当地民众表示，改善的效果有限，便啊上下班也是假日，嘛是真够塞车。上下班的时阵就够塞车，我是觉得就算有替代道路的话，有时候还是一样会塞车，而且这个路段的话还蛮容易车祸的。国道1号路南的彰化交流道，一落来就是纵贯公路第19线，这嘛是通彰化、河美、鹿港、秀水这乡镇的重要车路。根据各公局的统计，逐天下班时间，为交流道就开始塞车，上无塞1.5公里远。若拄到假日，就塞愈严重，甚至影响市区交通。交通部长陈世凯2日来彰化会勘，伫交流道边的果菜市场表示，希望有固定的青红灯管制，毛民众建议伫彰化市新设第2交流道。伫四大门这边固定时间24小时，固定。阮的要求，阮的南大门就是只进不出，安尼袂影响到咱这交流道这边的动线。那刚刚也有提到说这个第2个交流道的问题啦，那这个部分其实也要拜托县政府这边，或许我们可以先做一个可行性评估。交通处这边做的报告里面也还看到好几个问题。 如果那些问题其实可以克服的话，或许这个可能性，大家可以来讨论一下。地方提出会当伫中心路二段到中美路，利用国道的土地建设交流道，消透目前彰化交流道到塞车的情形。交通部嘛建议县府会当先做可行性评估，若地点适合，中央甲地方会当进一步讨论。记者杨淑晴，彰化报道。